这个下巴显卡不用吧？这游戏是本身的游戏的系统设定不太好。从右边飞进来的，我们想一想，就是右边。我操，就这么短？是右边。我看着就这么短，要不然我们飞这里啊？有点那什么，有点飞吗？帮一次。要开车吗？刚一次吧，开车。飞吧飞吧，我先飞了。我接跳。我他妈接去那个。我跟草爷先飞。为什么那么早跳啊？我飞红点那个位置。还是谁去防？其实都可以啊，我觉得下面都可以。我看到有人直接奔学校那边了。草爷，你那边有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我操，蝗虫！我这边能看到很远。草爷，你那边应该有一个人，两个人。要不然我看到车我就直接下去了。我操，一队人。我看到车我就直接下去了，反正他妈的，可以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10、11、11个，我们两边，11个，换一个方向。我看到车我就直接下去了，我直接开车来接你们。我不过去也会死。我操！死完就 regain。这里好多人。哎，你后面有人。但是离你比较远。最危险的是草爷那边，会有很多人。没有，我不过去那边呢。没枪啊！各种淘汰耶。怎么这么快就有人拿到枪了？我操！挑个地方好呗，这你也没办法。那是柯南，我操！没枪，我觉得没有枪。那我走，草爷拿到车了，我们接去拖你。那边有人。哪边？跟我没关系的。他拿的是好枪，我操！好像有人在打我。对，有人在打你，我看得到他。在210SW 方向，我走了，那我走 N 分。哇，没有枪！他妈打我一枪都没打中。托尼有枪没？我目前只有一把手枪。那我就不把人引到你那个位置来了。嗯，他在朝我这边走。我要枪。哇，一把都没有。就在我他妈旁边，是你带过来的人是吧？没有，那是我。你听到脚步声是我，是我的。我知道。你可以去那边房子看一看，我刚才跳伞的时候是没看到人的。反正我死就死了，无所谓。这游戏最愤的真的是喷子，不是最愤的真的是那个什么，我就要讲什么，那个绷带。对啊，那崩那没什么用。那个人换子弹的时候被我打死了，我操！然后打你的那个，他拿的是物资。他拿物资一枪都没打到我。对啊，红牛。他打到我了，他打到我一枪。真是个废物。你那边有东西吗？看看。我这里有喷子，我有喷子，我捡喷子。难受啊！这一把打的，我操！最好的方法还是一开始能。这里你们收过了吗？看起来是没有。防弹衣有了。我去你旁边的屋子收啊。四倍镜我找到了。有一个四倍镜。先拿。我拿了。你包有的。有。需要一个二级包，一级包有点难受。红点，我要 UMP， 给我 UMP。
那边的屋子看看有没有人。哎，二级包，我操，这么说来就来。给我来把 UMP。那个房子没收过。没有。海参再说吧。海参是不过来了。哦，那还远呢。房间里我俩都在，不要慌。我操，吓死我了。我跟你说了，我俩在一个房子。老子正准备开枪。这把 M16 我先拿吧。拿。还有没有掐的？嗯，各种一级棒。没有啊，我找了。二楼没东西吗？没有。我操，这他妈二楼没东西。那我们继续去另外一个村子走。我拿了个四倍镜，操！那我的车呢？我也拿了个四倍镜。我的车呢？我去抓草原。你们要出发去哪？下半部吗？我们这里红点那个位置差不多的。在中心嘛，差不多，我们就去那个位置蹲着呗。哎，我操，那他妈学区房，谢谢。对，我起码看到十几个人往那跳的。是吗？那我上车，啊、那我上车。那个是也是一个主要的跳的点，可以当一个城市算了。我觉得还不如在旁边的东西地方去试试光还比较好。你要上车吗？嗯。这一把其实要有。车的话，我们最开始能够到机港去就好了。机港肯定人多，不用想。机港在哪里？去机港。没有电，没电。没事。不，那是一开始的事情。我们现在可以在。别电。海神。哦，海神在下去。我们在外人找点房子吧。别电。我看一下。要不然这里吧。红点，你别直接飙啊！那他妈轰炸区现在怎么去？你别直接想着往中心走、啊。不是、啊，我们先找一点装备。我们先慢慢跑。那你要不然去这里也可以，去这里也可以。可以啊。草爷一脸懵逼，到底要往哪？不对，我们从右边飞进来的，这里肯定很多人啊。你要找得找别的点，或者我们搜小的房子，不要搜。那去遗迹呗。去你妈！遗迹是这里，遗迹是这里。啊、你们先告诉我要去哪里来。去遗迹呗，遗迹要穿过学校，我们得绕一下。然后我们沿途看吧，我觉得没有搜过房子可以直接去看一下。离开中心的那个点，外围的那些房子，基本上来说没有人搜过的话就是没有人搜过。我觉得其实遗迹左边这一侧的房子应该是没有人去过的。这边我打死了一个人。在哪里啊？你在哪里打死他的？就刚刚那个经过的房子。其实我觉得可以去学一区房，为什么不可以？我觉得哦，为什么？我错了，我错了，爸爸，我错了。哎，有车、哎，小心。好吧，绕一下。啊，这块房子肯定都有人的，就直接不用管。直接去目标地，然后在那里可能要交一波战。去遗迹呗，我觉得可能是遗迹之战。反正去呗。先去遗迹把东西搜了。有人？没事，你看你的，我只是跟你提醒。我操！老子被打了。要把种植枪了。没事。我们车要爆了，你赶紧加速啊！走，没必要，走，走快点。哎，为什么你开到桥这边来了？不是要去遗迹吗？你开这边干嘛？那你从那边绕过去吧，走啊！前面路也可以绕的，我们可以看一下人都在哪。现在我们知道后面有一堆人。这有个屁用，阿成那里肯定。哎，游过去吧。从那个桥铺，游也可以，随便。
妈的，我扣血了呗。讨厌你先去拉枪线。拉什么狗屁枪线？你们把车冲到水里去了。我们没冲水里啊，我们在游。哎，你那边转过去应该没人了，毒圈都开到了，他们该走的应该都走了。可能是一起之上，我看去了。哦，等一下，中间有可能是去这边。我们反正现在在这一边，无所谓。反正草叶还有一次。小心！这个地方可能有人，看一下有没有物资。没有，地上没东西，肯定有人来过。东西被捡了吗？感觉。不确定，感觉确定啊，那就到遗迹去，到遗迹去看一下。二级包，既然有二级包，那肯定没有被搜了。也不见得，就只有他那个区，人家没有搜完而已。我这一把喷子，有一把那个 M 幺六，我拿。我要物资。先去搜遗迹的边缘，然后我可以再回到中间直接归。边缘没搜的话就有点麻烦。搜中间会比较安全一点。哎呀。虫啊。没有长枪啊。我希望祈祷拿一把喷。然后我物资。好，这里有喷子啊。这里有喷子啊，你来拿。十字弓很猛，哎，十字弓射人的时候有没有声音呢？没有，没有啊。但是他是冷兵器，我应该是拿 AK 还是拿 M 幺六啊 ？AK 啊 ，M 幺六垃圾枪，拿 AK。靠 ，AK 我也想要，我有很多子弹，我要给柯南吧，我操。这里有把银座。5.56的子弹谁要？我要，我来拿。等一下，我扔给你。拿完了，没事。我扔给你，我这里不要。这里有喷子。我来拿。那 M 幺六我拿了。哦，不用了，有喷子了。好，那我们又要往中间去了。这个圈刷的很烂。还可以啊，还可以。你有车，没事。车快没有了。走啊，去开车吧。走吧，开车吧。车在哪儿？车在外面。问草爷。这里还有把 M4， 怎么都 M4。车在一个遥远的地方。我看一下补给包的位置啊，是往那边飞的。这里通常不会有人的。谁有物资吗？我有啊。干我的车。你有是吧？我给你一个枪托，没事，待会儿再说。等一下，我去捡防弹衣了。我去那个小屋子里看一看。上那个小山坡。没听到。很远。上这个小山坡看一下。你在这个教堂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别的东西。该出团了，各位。等一下。我再看一眼哦。我再看一眼。你要草原，你停那吧，我先过去吧。破熔弹夹。我操！我这边要怎么跳上来？这个恶流圈是干嘛的？哎，你就不用管，你要有要就要，不拿就走。你要就把它装上去啊，看你要不要就把它装上去。你要没有就装，
你要没不是有喷子没有那种？就是几种功能嘛，一种增加你的稳定性，增加你的换弹速度。哦，那我要，那我装了。我靠，这边有个红点，草爷，你能不能把车开过来让我捡到它？哦，我自己来。哎，你也可以，我自己来，我把车开。什么红点？我来了。不是，我们准备走吧。你让我开车。等下再加油，再加油。好了。我跳到这个，哎，我要找一个给我垫脚的东西，不然我哎，等让开，托尼让开。那我来了，我们准备走吧。等一下。嗯。我把那个什么丢地上，你自己拿。红点啊。捡个枪托，对，我上去捡。地上有个物资的枪托，自己拿。这里这么选哦，没有地方上不去。对，没有东西垫脚。有没有谁有自动步枪的弹夹？那你就叫 Tony 趴着就好了。Tony， 你现在趴一下看看。不是那个。拿不到吗？这都拿不到。拿得到啊！你趴着。到上面就行了。你不要踩那个。我来。我的 AK。哼。真的。看踩上去，走吧，踩到你掉下来。哎，那里是个什么东西、啊？子弹袋。走了，收钱喽！要走喽！哎，往哪走？往那边走是吧？不好，这边进谁要的？我有。我操！赶紧走！轰炸区，我操！我们，你不要穿过皮城啊！我们照从皮城下面那个树林里面穿过去。草爷，你是从哪里上来的？我操！我换座位，我不知道怎么下去了。看我蓝点。我们去田野那，还是去田野那个厕所先看一下。我操！你是什么东西啊？我们要被炸死了，兄弟！暂时去，别急。我操！真绝！你先开出轰炸区了。草爷加油，我看好你啊。哇，岩边缘害怕。我们可能是第一队。第一次要被炸，第一队要被炸死了，我操。笑不起，鸡鸡。爆炸。直接沿山坡开吧，开出去吧。上山然后再出轰炸区算了。哇！贴着这个山走，贴着这个坡走。哇，这个东西很僵硬，好吓人哦！这你们为什么？我操，好吓人！哇，怎么还有？没了。哇，怎么还在我们这儿？换了一个轰炸区，但还在这儿。我们再出轰炸区，向左。往里面跑啊！往里面跑，来这里，红点。我们直接去圈里面去了吧。绕过皮城直接去红的。哎，有人，开干好不好？碾死他！开干！直接撞！死一个！可以，走，不管他，直接走，不用管他。你这个可以，这个车是可以。要减速的，草爷。不是，我刚刚看到坡已经来不及了。不要进入，我们要不要回去后退？那摇啊，后退！不要！别贪。这里有车是吧？那应该是有。哎，没有。要一下。我不管，我们就去点那里。就去红点那个位置。嗯。红点这个房子，我估计可能有人。不过肯定有人啊。这个进去就是干他妈。但是我们不要惊扰另外两个房子的人最好。我呢？你中枪了吗？谁被打了？没有中枪，打车了。凯先被打了一枪。前面这房子肯定有人，小心一点。刚才被打到了。我绕边边哦。OK。不然我们车会炸。那开好几枪，我们车就炸了。没有，车血还够。
我先绕一圈，我先绕。这么大的仓库，我觉得很难搜啊！人家在好几个房子当中的一个。我被打了一枪，有一点危险，有点危险。门是开的，门是开的。你看一下屋子里面有没有人？那边的一个看不到啊。这个屋子没有，这个屋子没有。那边那个仓库门开着，我觉得可以去看一下。但是旁边已经有枪声了，所以我们要决定了。我觉得要进去，我觉得要进去。进去吧，进去吧，走吧。门关了，门关了。有人。那我们就到旁边那个房子吧。去旁边那个房子，去旁边那个房子。那个房子是没人的。进这个屋子，进这个屋子。还是要搜，还是要搜。哎，谁把门关了？养成随手关门的习惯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要。我上去，我直接上去。看到我们来了，赶紧把门关了。我操！止痛药给我，止痛药给我，止痛药给我。啊？哦，那我扔地上。我这里还有一个能量饮料。我先把止痛药喝了，止痛药。二楼没人的，二楼没人的，可以上来。好，那我觉得我们直接待在二楼就好了、欸。不要待一楼，不要待一楼，凯晨不要待一楼。正好我们把车子停他门口，人家先去搜他们。太贱了，我操！这里有个自动步枪的。凯晨，我自己拿。不要蹲一楼，不要蹲一楼。我知道，我在嗑药，我在嗑药。你在嗑药，你在嗑药，进来进来。他在嗨，他在自嗨。你他妈要关厕所。我操！上来，好，我们就我跟你说，一会儿又是平原之战，一会儿又是平原之战。没事，你们钓池也是在外面海边上或者旁边那些在以外的人，我们在这里先等着，可以看。有消音器吗？我不要消音器。没有，哪那么好帮给你消消音器？我操！有两个人雇楼梯吧，然后窗户各一个吧。可以。车来了。楼梯是这样，你在这个门在我这位置站一个，柯南你就在我这位置。打后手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有一个人来站这边，站这个位置，两个人夹在这一个地方。没有，我觉得那个不要你一个人在这就好了。车！我们门口，不要出声音。别跑！进来了。另外一栋屋子，他们另外一栋屋子的人跟另外一栋屋子的人开战了，不用管他们，他们上来我们就直接把他们打成马蜂窝，不上来我们就什么都不做。不用，不要干到底哦，可以拉掉的，我们是地形优势。炸死了！二十两个，我操！不会视频。草爷小心。没事。其实草爷你也没必要站那个位置。没有，我第一时间这样射，我一射开完枪我就拉掉了。嗯。然后他再上来，我有喷子可以补他。我也有喷子，我也可以补。你拿什么都可以，你有距离的。嗯，刚有人看我们这边的门吗？没有，我没听见。你去看。那我来补你位置，你去看，你去。我来补你位置。我喝个能量饮料。还在那边。他在我们屋子旁边。啊就。别动，托你别动。我知道。哇操，这个战况，贼激烈。我们在圈内。我们还在圈内，正好。下一个圈就不一定了。下个圈就不在了，但是没有关系，我们先
看，先看他们打。另一个房子也在圈内是吧？我们视频要把另一个房子给干掉。他们刚才已经交火过了，都有损伤。不一定哦，万一正好刷我们这儿呢？有人，有人。哎，凯神，你干嘛？干嘛？你卡住了，你卡 bug， 你疯狂漏脚步声。对，你疯狂漏脚步声。你听到的，我没有听到。我们都听到，我们都听到了。嗯。你的脚步声看起来像是逃难的在跑的。那是隔壁屋子的。嗯，隔壁屋子还有人在打，好热闹啊！过新年喽。什么？在放鞭炮？你知道？过新年喽。隔壁应该是在往外面打，应该是在往外面打，应该是在往外面打。到底什么声音啊？好闷呐、啊，这些声音。我们不管，我们就守着耳朵，等下一次刷圈。我去那个了，我去冲锋旁边。那边会有人哦，上坡上小心。没有，我趴着了，我趴着了。嗯。先不用开枪，我先暴露你的防御位置。我拿四倍镜看一下。刷这个圈，哎，有人，差不多，还在一楼，我操，这么跟我们刚到底了，要哎，我操，这个位置好，不太远，哎，这个位置好，有车有车，他会和一楼的人先开火，所以我们还是等着。草爷，你蹲一下吧。他窗外万一有狙打到你，没事，距离不大。哦，对，那是毒圈了。应该都是散的了，都是散的。走吧，我觉得可以走了。先别。四下秒啊，还不走吗？不是啊，我们离那个圈很近的，直接进去就行了。一楼还有人啊，主要是要清一楼。那要不然我们先下去。拿喷子的走前面，拿喷子走前面。来，我来，跟好我。我跟着拖你，我跟着后面。走。要直接冲下去哦，你要用冲的，我们用人淹过去。没人。走这个吧。房子里面没人，都走了。走了，缩圈了。这个房子二楼还。前面很多那个。SW。哎，我没子弹吗？我可以去救你们。哎，不行。无圈，我操，这没办法。我跑过来，能救吗？肯定救不了了。能跑。可以。能跑。我操，没办法。哎，三个人，可以。有，可以打。他们告诉我在哪？在哪？这个SW， 我不知道死完了没？我不知道死完了没？三个人了。就三个人，就一个敌人。我知道，我说我不知道他死完了没，我不确定是不是剩下那群。在哪里 ？SW，S 那个 S 200左右的那个石头，那根树中间。
近的时候，远的时候。但是我不确定是不是哪一个，因为我不知道有没有射完。啊，好，没事。对，有可能是另外的人，因为太远了，我看不清楚到底有没有死完。我们往圈里爬吧，没事。我至少杀了三个。我先换个杀了一个。我杀了两个。哎，我没子弹，那他妈那个那个。你先往圈里爬。子弹太少了。你们两个帮我看一下，凯神看月的视角，柯南看我视角。看到他就直接起来射哦，直接蹲下来射。我觉得可以不动了。我先喝饮料。他应该在圈那边。托尼，你先别爬了，你要那个，你多转一转方向。哎，我好像看到一个黑点，不知道那是不是人？好像是 S， 我不确定。S 的草丛吗？别怕，托尼。我知道。我觉得在那个可能 E 方向那边。我们更有利一些吧，差不多。有喷子吗？没有，我拿UMP。后面，在哪里 ？N1方向，枪声。我看到他。在哪里 ？N1 方向，60中间。拿 M 四，拿喷子。要拿 M 四 ，N 四。拿 M 四，太远了。我不确定，他现在有点，他在车后。干，好贵了。他在车后。我帮你挡子弹，他在车后，你有没？可以，哦 ，nice， 可以，这把可以了，稳了，稳到。可以，截图，截个图。啊！我他妈，我还截不了图，这个界面，我操！有 ，Tony 这个枪法可以的。可以，这。他躲车后，我看到人的时候，我这还可以。我他妈没办法截图，我操！按哪个键可以截啊？拍照吧。我来截图，没事。啊，我可以截了，我可以截，我可以截。